如果你一受凉就频繁的咳嗽，喉咙里总能咳出很多白色的痰液，那这多是肺里有痰湿所导致的。肺虽为储痰之器，痰湿堆积过多，就会使肺气不能宣发，从而反反复复的咳嗽咳痰，缠绵难愈，甚至严重的还会咳中带喘，咳到胸闷。那这类咳嗽咳痰的人，教大家2个方法去调理。首先，第一个是调理痰湿，我们可以用2陈汤、橘红半夏各9克，茯苓甘草各10克。这个方有燥湿化痰、理气和中的作用。水煮20分钟以后，1周喝3次就可以了。第二就是调理痰湿、咳嗽，还可以用到一个中成药黄金油胶丸，它能镇咳祛痰平喘，适合痰湿运肺、肺气不宣，从而长期反复咳嗽咳痰气喘，甚至有慢性支气管炎的人。你学会了吗？